朋友们，佛陀说一切皆空。那如果现在要是有人抬手打了我们一巴掌，我们疼不疼？要是疼的话，那这个空是不是就和我们没关系了呢？电影《达摩祖师传》里有这样一个场景，僧人空智走到达摩面前，合掌说道：贫僧空智，佛理肤浅，想请大师指点心。佛以及众生，三者都是空。现象的智性是空，无圣无凡，无施无受，无善无恶，一切皆空，对不对？空智语速流畅，眼神略带自负，想用这套理论来考一考达摩。换成普通人，估计当场就被这一套给镇住了。但达摩听完后，并没有与他辩论经义，而是突然抬手在空智头顶重重敲了一巴掌。空智猝不及防，当即怒道：你为什么打人呢？达摩平静反问：你既然说一切皆空，那何来痛苦呢？随即站起身，留下一句振聋发聩的话：看那看不到的东西，听那听不到的声音，知那不知的事物，才是真理。说完转身离去，留下空智愣在原地。空智怔立良久，傲慢尽失，随后朝着达摩离去的方向躬身叩拜，似有所悟。这就是禅宗的直指，也是禅的精髓。你不必说那么多，你心里真的空了吗？打你一下痛不痛？生不生气？如果还痛还生气，那一切诸法皆空就只是一句漂亮话，是在头脑意识里的一个概念，和真实的生命毫无关系。达摩那一掌不是惩罚，是慈悲，他打掉的是空智对空的执着，打掉的是那个在语言和概念里打转的妄想。很多人所谓的修行就和空智一样，只是换了一套更高级的语言来包装自己，觉得自己懂了觉知，懂了无我。可如果有人踩他一脚，他心里那个他凭什么踩我的念头冒出来的那一瞬间，那些概念还有用吗？有句话叫言语道断，心行处灭。很多人以为言语道断就是闭嘴不说话，但他真正的意思是说，当真实的体验来的时候，所有语言的路都得给你断掉。你没法用痛这个字来代替痛本身，你也没法用空这个概念去体验空。概念只是手指，不是月亮。就像船都到岸了，你还在背着船走路。你有没有发现，我们大部分痛苦其实都来自语言一直在那转。老板骂你一句你不行，你脑子里就开始反复回放这句话，还顺手编了个长篇故事。他看不起我，我要证明自己。故事越编越复杂，情绪越演越烈。可实际上，那个原始的单纯的被骂的瞬间就那么几秒钟，后面几小时几天的痛苦全都是你用语言一点一点喂出来的。它就像一个剪辑师，把完整的生命体验切成无数碎片，然后把你扔进这些碎片里。那要是把这些语言文字暂时放下来，会发生什么呢？你坐在椅子上听我说话，脑子里一直在琢磨每个词的意思，但你试试不去想这些词的含义，只是听声音本身，听我语调的起伏，呼吸的节奏。那一刻你还有我吗？还有烦恼吗？没有，因为我和烦恼都是语言编出来的故事。你需要语言才能说我最近很烦恼，你需要概念才能定义我。可当你只是听，只是感受，那个我就暂时不见了。所以语言不是工具，它就像是个黑暗的房子，你住在里面太久了，以为墙就是天空。达摩打空智的那一掌，就是把墙敲了个洞，让空智看了一眼外面的光。那道光不需要语言来描述，它就在空智感受到痛的那一刻里。好，
顺着这个话题，我们今天就探讨一个有意思的问题，那就是假设一个人从出生起就没有接触过语言，没有语言思维和概念，那他会不会比我们更接近那个本来就有的东西？会不会向往修行和解脱？对于他来说，一切所谓的修行法门都不存在，因为他连烦恼这个词都没有。他饿了会难受，摔了会疼，看到猛兽会害怕，这些体验来了就走了。他不会在心里嘀咕我有个烦恼要解决，也不会翻来覆去的想昨天被骂了，我好痛苦。为什么？因为回放需要语言来构建一个故事，他没有这套语言工具。事情过去了，就像一阵风吹过，连个叫心理创伤的标签都留不下。我们可以回想一下自己愤怒的时候是什么样的，脑子里那个声音是不是不停地在讲故事？他凭什么这样对我？然后越想越气，甚至开始想象报复的画面。可对于没有语言文字的人来说，愤怒就是身体里的一股能量，心跳加速，脸发烫，拳头攥紧。这股能量在身体里流动，流完了就没了。他不会给自己讲一个我受伤了的故事，所以愤怒根本凝结不成怨恨。恐惧也一样，来了就全身紧绷，心跳加速，但事情过去了，恐惧就散干净了。他就活在每一个瞬间里，像山间溪水一样流动，不执着于任何一片落叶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他能不能开悟呢？我们觉得开悟是一种境界，可他压根不知道有开悟这回事。你问他你有没有明心见性，他只会瞪着你发呆。但奇怪的是，祖师大德描述的那种饥来吃饭，困来即眠的自然状态，他天生就是那样。他不需要刻意于念而离念，因为他压根就没那么多念头去粘着。你看一棵树，脑子里马上就会蹦出这是什么树，长势怎么样，这些概念立刻覆盖了你直接的感觉。而他看树就只是看到一片色彩、形状、光影的纯粹视觉，脑子里没有一个树的标签把体验固化下来。说真的，他可能比你更接近那棵树的真实，因为你看到的是概念，而他看到的是实相，因为他的觉知是直接而完整的，没有被语言思维切成碎片。这就是最有意思的地方。他虽然不知道觉知这个词，但他可能时时刻刻都处在一种更纯粹的觉知状态中。语言思维的副作用就是创造了一个分裂的世界。语言把整体切割成我和世界，把时间切割成过去、现在和未来，然后我们就活在了这个由概念编织的虚拟世界里。没有语言思维的人很可能没有这个虚拟世界，他活在当下的直接的未经概念切割的生命之流里，他的觉知是浑然一体的。那他还需要修行吗？这里就有一个关键点了，他确实活在一种很纯粹的觉知里，但这不等于开悟，因为他还有最根本的具生我执。什么是具生我执？就是那种与生俱来的不需要语言来构建的自我感。你看到一个猛兽冲过来，身体会瞬间僵硬，心跳加速，本能的想要逃跑。这个反应不需要你心里说我害怕才会发生，它直接就从身体深处冒出来了。它也一样，它会饿，会疼，会恐惧，会贪恋美食。这些原始的情绪和冲动就是具生我执的表现。所以虽然它没有我这个概念，但它有一个生存主体在执取，这个执取就是轮回的根，是无明。所以它的状态很特别，一方面它没有被语言概念污染，活得很天然，情绪来了就走，不纠结不反刍。另一方面，它根本不知道无明是什么，
也没有能力去破除它。而真正的开悟，是彻底看穿这个我的虚妄，是般若智慧的现前。他没有般若智慧，你说他算开悟了吗？当然不算。但你说他离本来面目近不近？非常近。近到什么程度呢？近到只差一个转身。他不需要放下，因为他从未拿起过那些重如泰山的概念执着。很多人拼命修的无念，修的觉知，对他来说就像鱼在问水是什么，他就在水里，他不知道有水，但水从未离开过他。这就是言语道断，心行处灭真正的力量所在。它不是修出来的一个境界，而是一切概念和思虑自然止息之后，那个本来就在的真实。没有语言的人从来没有离开过这个真实。法身觉了无一物，本来自性天真佛。法身觉悟之后，了无一物可得。自性本来就是佛，天真自然，不假修正，不属造作。讲到这里呢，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，相信我们的很多朋友都已经修行有一段时间了，那么你有没有那么一个瞬间，放下来所有所谓的法门，放下所有我应该怎么修的念头，只是纯粹的喝一口水，纯粹的走一段路，然后发现那种感觉比你刻意的修法门还要踏实？如果你有过，那你已经尝到一点修歇的味道了。如果没有，那不妨今天就试试，放下手机，看着窗外的树，什么都不想，哪怕就3分钟，你可能会发现，那个不需要语言，不需要概念，不需要法门的本来，其实一直都在，它从来没离开过你，只是你一直忙着用概念把它盖住了。如果说上面那个没语言的人像一面没落过灰的镜子，而我们的镜子上面堆了厚厚的灰尘，那么擦镜子的动作就是我们说的修行。但关键是怎么擦。很多人擦镜子的方式是拿一本说明书拼命念1万遍，灰尘还在。还有人拿一块更脏的抹布去擦，越擦越脏。真正的擦法是什么？达摩那一掌已经告诉我们了，直接回到痛的感觉里。当你愤怒、焦虑、委屈涌上来的时候，别急着给他贴标签，什么他凭什么这样对我，我是修行人不能生气，这些全是语言在讲故事。你试试看，在那个情绪最强烈的瞬间，把注意力从故事上移开，放到身体的感受上。胸口是不是堵得慌？喉咙是不是发紧？肩膀是不是绷着？你只需要去感觉那个紧绷，那个发热，那个颤抖。不要分析它，就像那个没语言的人一样，全身心地泡在那个感受里。你试试看，就那么几秒钟，你会发现故事的强度在下降，愤怒的能量开始流动，而不是被锁在我受伤了的叙事里。这就是在擦镜子，它不是什么高深的法门，这就是禅宗说的直指，不绕弯子，直接回到当下的体验。对已经深陷语言迷宫的我们来说，修行是必要的工具，但它不是目标。工具要拿起来，但用完就得放下。你不能抱着工具过日子。很多人把修行变成了新包袱。我今天有没有保持觉知？我是不是又起了妄念？我离开悟还有多远？你看，这些念头本身就是语言编织的牢笼。修行本来是要打开鸟笼，结果你又在笼子里搭了个小窝，那到底该怎么办？答案其实很简单，那就是歇下妄心，少用一点概念去包裹世界，多用一点直接的生命去感受，少在语言里寻找答案，多在生活里品味当下。不必急着把什么都想明白、说清楚，有时候那个不明白的，
浑然一体的感觉或许离真相更近。不用求，不用造，歇下心来，那个天真的本来的自信佛，一直都是我们本身。明白了吗？好了，非常感谢你能看到这里，希望能对你有所触动和启发。我们下期再见。